戴翻个实验眼镜。似苏菲泳镜嚟喎，同大家讲下你第一日游水班系点啊？同埋咧，佢有水泡嘅，即系嗰啲浮板啦。好彩游就唔系冇，我都点唔知点游水，因为佢呢个咧系真系掂唔到地。啲水系暖噶系咪啊？系啊，好似温泉咁暖，好似温泉咁温暖。冬天咁去游咯，系啊，好舒服啊。你点样去噶？行过去啊？唔系搭。搭校巴我哋，搭校巴去。Yeah， 哦 ，yeah。咁样你去到要自己换泳裤噶嘛？系啊，系啊。有冇遮住啊？定大家都睇到大家？大家都睇到大家，因为我哋喺同一个室度换裤。咁你咪带到人哋？系啊，遮遮一齐换。咁你又睇人哋嗰啲，人哋又睇到你嗰啲咯。开心。有咩咁开心？小朋友是不懂得搞这些换衣服的，没人，全部都懂。那么厉害啊，每个都七岁了。是啊，有没有 locker 锁好的东西？不用的，就这样放在这里。是啊，就这样放在这里。用不用做热身的，落水之前那些咯，之后就落水的。落水就这样扔你落去。如果你是懂游水的话，你就要当然要带啦，然后咧，但系你冇嗰啲浮板嘅，仲要咧冇楼梯俾你行落去，直接要跳落去嘅。即系如果你话我识游水啊，咁佢就要你跳落去。系啊，要你跳落去，仲要冇浮板嗰啲。咁你话你识唔识游水啊？唔识，所以就去咗一个 easy mode。easy mode 嘅，咁多唔多同学仔系识游水？一两个。咁佢哋系咪好闷啊？喺个好大嘅游，系啊，都一两个，两个喺度游。系我见到净系得两个够胆行过去嗰度跳落去。咁其他小朋友就拎住块浮板去细啲嗰个先。咁跟住做啲咩啊？例如有冇教咩自由式啊、蛙式啊？有啊，教杯泳。我教杯泳啊？不过你系要攞住个浮板或者水泡咁样调转。我現在想像不到怎樣背著但又拿著浮板，即是這樣，那浮板是圓圈的，就這樣包著你。哦，是不是有一粒東西長？是啊，一條長的圓圈。哦，之後呢不是綁著你，是要這樣，你這樣扣，這樣夾實，之後你這樣咬嘛，哦，好玩喔。是啊，咁我都買翻條俾自己學先。你應該會沉咗落去啦。唔係啊，點解？你應該浮唔到啦啩？唔關事噶，我用兩條咯。兩條都救你唔到啊！同你講。咁你中唔中意游水班啊？逢星期一都有喎。係啊。上堂唔玩噶？好認真嘅咩？英國人上堂好認真。好認真。做咩？都不知道认真来做什么，那么认真做什么都不会做。不是，因为你听不明白他说什么，所以你以为没事做，其实人家做了很多事了，但是你真的发现没有啊，他是这样的，我们大家听着他说的，之后讲完这样一堂，之后小息，之后再听他说了几个钟头，之后又小息，之后再听他说了一个钟头就放了。不是这样，咁啊系咯，佢讲嘢嘅时候就是教紧书嘛，啊、你听唔明白，所以你以为冇嘢做，其实佢已经教咗你好多嘢啦。全程都系坐喺度听佢讲嘢，即系你唔使做嘢，打字。咁你有冇留心听？咁你喺度做咩？撇下咯。撇乜鬼啊？我打屎嘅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拍住咁多先，今日嘅清谈节目就喺呢度完啦。好，知啊。支持我嘅 channel 已经去到1000订阅啦。系啊，如果再多啲人数嘅话，我就可以煮煮煮煮煮，一直咁翻。